大家好，今天过来维修一台美的的大3P空调。这个空调10来年了，现在就把外壳拆开，看看10来年前的美的做工有多好，用料有多足。一个外机140斤，为什么这么重呢？看看里边就知道了。70公斤的外机，看冷凝器，双排，这儿有一排，2排半，看这个位置。3排冷凝器，而且这个管特别粗，都是9个的啊，现在都是6个的，管壁还很厚。这个自动阀坏了，改成单冷的了。这是个3P空调，220伏供电的，但是这个储液罐是分离的啊，单独的储液罐，并不是和压缩机一体的。像这种单独储液罐的压缩机一般都是鼓轮的。下面咱们就欣赏一下压缩机，包裹的挺好的啊，从来没动过。看这个大过滤器，铜的，10年前，用料啊不惜成本啊，只要求空调制冷效果好，用料相当足。原装5轮压缩机，这种压缩机正常不缺氟的情况下，用20来年也没问题啊，老抗造了。如果卖二手的空调，这种压缩机也特别值钱的，都愿意要，因为压缩机效果好还不坏。这大粗铜管的16的大过滤器啊，就这空调用吧，不带出问题的。下边也不用油温加热丝也没有啊，不用，用不着。这种压缩机不用，效果好。上面带个交流接触器，一个启动电容，这个电容也是原装的，从来没换过的。哎，我也是第一次见到这个电容啊 ，Panasonic 松下的电容啊。这个电容我是第一次见，还有松下的电容，10来年了也没坏过，60违法的。看这个松下的电容和它国产的电容有啥区别不？特别小的电容，和 1.5P 挂机的35的大小是一样的，但是上面写的是60违法的啊，这一点确实牛逼啊。型号 KF272W， 这个电容体积特别小，咱国产的电容啊体积老大了，而且还容易坏。人家这个这么点个玩意儿还不坏啊！这个空调当初买的时候接近1万块呀，内机是滑盖的，而且是酒红色的，特别漂亮啊，内机也特别重，即使卖废品也能卖1000多。铜管子特别足啊，这就是以前的空调质量。这是毛细管，这有2个毛细管，外面毛细管还套的塑料套管，这塑料套管起到隔音减震的作用。毛细管喷发有的时候有噪音，而且震动大，套个塑料管可以避免这一些。现在的大3P美的一般都在80斤左右，以前的140斤。空调的价格又没变，说现在空调的利润大不大，就是多了一个变频板而已。其实变频板成批量生产的话成本很低的，还是铜管的成本高啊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